它要气耶，和我似的吧？这里有没得气的？1分钟一个啊！哎呀，都拿去丢掉，太多了，这猫。放那个兜里啊有。看一下昨天晚上的收获，拆开一下。太多了，没办法，只能补了。麻袋，哎呦，烦不烦死啊！好了，一个，2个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这种玩意怎么说呢？就太多了，没办法。像我们家做个饭，它会，比如昨天弄个鱼，把鱼弄起来，然后窝里面还有鱼汤什么的嘛，然后它会跑进来舔，一群猫在那个窝里面舔，真的服掉了。然后它生了一窝猫，都在我们家附近，有个差不多4、5只的样子。昨天本来抓了3只，然后有一只那个猫笼那个铁没掉下来，又跑掉了，跑掉了就不敢来了。然后现在就开始攻击我的鸟笼了，想吃鸟，因为食物不够，长大了，它要吃的东西越来越多。这个东西本来就是破坏生态的，很多鸟类啊什么的都因为猫而灭绝了，什么东西很多。这是学校，所以这旁边应该吃的挺多的，我把它丢到学校旁边，不至于饿死。谁有能力去给这些流浪猫做绝育啊？我感觉做这种还挺好的，像什么很多都只是宣传有什么用？又没有实际去行动起来。像我能力有限啊，但是我也不可能去把它杀掉吧。它活着，它也挺可怜的，其实。但流浪猫这种东西，把它全部做绝育了，让它不生，这是最好的了。它生在野外，它也可怜也饿。像这边也不可能有人领养猫啊，到处是野猫。这边的人不喜欢养猫，因为猫这种东西到处跳，喜欢跑到厨房里面，什么吃别人家养的小鸡，很正常的。而且晚上叫起来也烦，像农村它也没有那种绝育的那个意识，所以猫很多东西都是猛的生，生了别人然后又不要到处丢，越丢越多，所以导致最后成群的猫，然后最后别人还会用老鼠药给它毒死吧，很多，因为太多了，养鸡都养不活。今天晚上看它还来不来，还来再给它抓住丢到这边，没办法。好了，回去了。